就好像我能坑你们，好像我能骗你们似的。我就跟大家说，来西双版纳或者是去海南，就是过冬养老候鸟人群这帮大哥大姐们，我说你们能不要赶在10月1这个期间，免费期间吧？一是说车太多了，好多哥姐们吧，60多岁、70岁左右，还张罗着要开车。那车太多，你好多这个云贵川都没开过，包括往海南走，你都没开过。刚退休的人群也特别多。你说南方城市啊，尤其是云贵川这种山路啊，都是胳膊肘的这种山路，再就 S 班。我是为大家好，你相信呢就听，不相信呢你就当我啥也没说。直到10月1之前，我会陆陆续续的给大家发视频，能管一个是一个啊，因为我觉得，哎呀，我就是看到大家准备要出行，这个马上要来云南旅居这个养老，也有好多刚刷到视频的，也希望能帮助到你。还有很多朋友问小胖，如果我们老两口到了云南西双版纳的情况下，就是租房子，租一个1房的啊，1室1厅的，大概要多少钱？我们需要准备多少钱？这期视频你们可以点赞、收藏，也可以转发给你的朋友。像你们一样，都是来云南、去海南啊过冬养老的，大差不差，几乎都是这个价。我说的是啊，10月1之前，首先是租房子这方面能省一点，第二点就是安全方面啊，别的没啥了。因为10月1以后吧，我跟你讲，好多路段都有大雾天气和冰雨路面，你们没有驾驶经验。我跑6年多，就来回哈尔滨、西双版纳，来回西双版纳、哈尔滨，真的我不骗你们，你们可以翻一翻我原来的视频啊，全程都有记录。今天这期视频啊，我跟你说也是含金量非常高。我正在打包干活，我这个人脑子不好使，记忆力不好，我想到哪儿我就赶紧说，不然等我一会儿忙完之后，我再想起来说这些事儿就忘了。给你们简单算一下啊，因为今天有来店里买茶一位大哥大嫂啊，他俩就是刚刚在这边租完房子，正好是我那个哥们儿啊，离我不远，他在附近开了一个那个中介，就是专门他做房产的，他做好多年了，以前在北京那边做，然后他在他那儿租的，正好我们一聊天啊，我了解了，1房的是1600啊1个月。装修非常好，就在我们这个嘎洞片区啊，就是融创片区，距离57、67菜市场还算比较近。但是他不喜欢57、67那边，就是觉得稍微隔1条道、2条道还算可以，因为那边嘛，这个比较热闹。到冬天的时候，旺季的时候人特别多啊，所以说他觉得闹中取静啊，找一个这样的小区，反正都是融创嘛。嘎洞片区这边除了融创，什么运动里啊、悦兰山啊、雨林华庭啊，包括还有凤鸣里啊，还有曼莎一系列的地方哈，挺多。然后西双版纳，我跟你讲一下啊，朋友们，景洪市不要去勐海县和勐腊县，因为冬天的时候只有景洪市它的温度是最好的，550多米海拔，融创这边海拔是600啊，600左右。1房是1600，他们是租了半年。半年的话，你乘6，这是9600，9600是半年的房费钱，你还需要加一个。我今天都问了，因为天天都有私信问我啊，小胖，我要准备多少钱啊？2房准备多少钱？3房准备多少钱？1房准备多少钱？然后我们到那边人生地不熟的怎么办？我们需要去找哪里找这个租房业务的这些人啊？然后去怎么办理这些事情啊？我应该去哪个片区租房子？因为4个片区啊。长话短说，今天因为我马上顺丰小哥过来取货了，我还有好几份货没打包好呢。嘎洞片区、老城区、江北片区、万东风片区，就是4个片区，还有一个嘎洒镇啊。嘎洒镇先不说，下期视频再说。这是9600，6个月的房费，然后再加上1个月的押金，加上1600，这是11200，11200，再加上应该如果你开车的话，应该会有这个停车费，停车费应该1个月几十块钱吧。几十块钱的话，算这个先不算了，因为我不知道每个小区它这个停车费多少钱。你再加一个这个物业费，因为物业费西双版纳这边都是自己交。物业费的话，比如1房应该是40多平，40多平1个月40-50平啊左右，50平左右。物业费应该是1个月100多，600-700块钱，700-800块钱呗。
按800按多了算，这就是整数12000，这是一房的。一房的你还需要交一个啊，对，好像还有一个这个他们中介做中介的这个有中介费啊，中介费的话多少我不清楚啊，这个忘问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朋友们，因为我是做茶叶的，我不知道他们具体咋收，然后再加上零零散散的一些什么网费乱七八糟的，300、200的，那就13000，这是一房的，半年你需要准备13000多块钱。长话短说，快递小哥马上到取货来了，环境好一点的，装修啊，然后家具家电啊齐全，能做饭的啊，大概是2000啊，两房是2500左右。两房的情况下啊，就算按最低标准，不按高了算啊，是2500到2800左右，那就按2500算，2500一个月乘以6个月，6个月这是15000的房费，15000的房费加上一半1250，再加上一个2500的押金。啊，再加上一个乱七八糟的什么网费啊，这个费那费啊，再加上个物业费这种两房不得70、80平啊，70、80平，200块钱左右，26、12，1200，那就是租两房的话，你需要准备2万左右啊，2万出头吧。然后你额外还需要买一些什么锅碗瓢盆啊，那边有个义乌商城，距离嘎洞这边就是我们这边。书帮啊，然后这个57、67都很近，这些东西其实在哪儿都能买到，你网购都可以。反正我目前想到的是这些啊，这期视频就先这样，我还有好几份货没打包呢，我这期视频能说到这儿，我就先说到这儿了啊。然后10月1我再强调一下，你能坐飞机，你就在10月1之前坐飞机，9月中旬、9月末都行。10月1的时候你坐飞机也贵，开车成本要比你就是咋说呢？比你坐飞机成本还要高，然后为什么老是强调让你们在10月1之前出来？10月1之前出来，空气好，环境好，安全程度高。然后你不管路过哪个沿途城市，什么山西啊、陕西啊，然后四川啊，包括每一个城市，不管你到哪儿，住店都非常便宜啊。今天这视频就这样了，能帮到哪儿就算哪儿了，希望能帮助到你们，拜拜。我明天有时间再给大家拍视频啊，今天实在太忙了，干活。